参加夏令营漂浮训练却意外丧命。四岁女学生爸爸妈妈得知噩耗都无法接受，质疑抢救过程有很大问题。一直让我感觉说很多避重就轻，在不正面回答一些东西啦。哦，那我整个了解到，包含跟一些小朋友我们有联系上之后，他有提到说，就是也包含就是说到场的这个警消人员，他们一到现场看到的是小朋友就躺在现场，躺在那个地方，没有人在做急救的动作。那等于是就是把妹妹就直接就摆在那个地方。那以我们的常理来讲，他如果是要在做急救，是应该要坐到那个救护车到达现场嘛？哦，这是我第一个觉得比较有疑问的地方。女学生妈妈还说，因为山区天气不稳定，原本女学生是不想下水，而她下水后就没有看到身影，两名教练下去搜救，溪水有些浑浊，过了6到7分钟才将人救起。现在家属也质疑救起后没有 CPR， 而现在检察官已经抵达医院，将相验进一步了解女学生的死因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